补充一下，其实打呼、睡眠品质、自律神经失调也都跟心血管疾病有息息相关哦。打呼对人体最主要的影响就是呼吸道不够通畅，严重的话可能会引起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可能会造成身体缺氧，进而导致冠状动脉疾病、高血压、心律不整等心血管疾病。如果没有适当的治疗，很容易罹患慢性病，增加心肌梗塞、中风的风险。所以千万别把打呼当成是一种普遍的存在，忽略身体所带来的警讯哦。